话先说在前头啊，我认为艾尔登法环之所以好玩，其实是它那经过精心设计之后的地图啊。很多喜欢法环的玩家都会特别提到它的冒险感哦。就算你花了数十个小时在这个游戏上，都依然有新的内容可以体验。而要做到这种等级啊，无论是从场景啊、怪物，再到道具，所有环节其实都是环环相扣的。所以比起魔族啊，我其实会更推荐你去下载人家制作好的麦块地图啦，像前几年的 Terra Restore 就还不错。但话又说回来啊，如果真的要比啊，我相信没有任何一张麦块地图能做得比法环还要好玩。所以作为一位麦块玩家，我更想讨论的是，到底法环中的哪些元素是值得麦块借鉴甚至透过魔族去实现的呢？Hello， 大家好，我是纸片，欢迎来到纸片魔方，这里是麦块魔族的百科全书。今天我们针对不同面向找了大概二三十个魔族，试图让麦块变得更有法环味。如果你真的没有听过艾尔登法环的话，只需要知道它是一款被大部分喜欢 RPG 游戏的玩家公认为近几年最好的一款游戏就好。那我们赶快开始。首先，作为一个 ARPG， A Action 动作绝对是玩法上的核心哦。我们拆解来看。法环很多时候就是在体验玩家和怪物的交互嘛，怪物的攻击流程会经过前摇、攻击、后摇三个阶段，而玩家可以在前摇过程中翻滚躲过攻击，然后趁怪物后摇时反击。这种战斗的节奏感是原版麦块没有的，我们只有简单的挥砍、被怪物撞啊两个动作。所以在这边呢，我会特别推荐 Epic Fight Mode 史诗战斗这款模式，它可以把麦块变成 ARPG， 拿起原本朴素的剑，你会发现啊，整个攻击过程都变得不一样了。你得先把剑抬起，然后才能摆动身体挥出去啊，甚至还有短暂的空档，整体变得和我刚刚讲的一样，前摇、攻击、后摇。而怪物也有同样的变化，他现在呢会用拳头打你，用头撞你，而不像以前很无聊的走过来啊就碰一下啊，所以呢你就可以上演所谓的类魂类法环的攻击模式，对怪物砍一刀，然后往后滚，趁怪物有空档时赶快砍，然后再往后滚啊，整个战斗过程变得非常困难，但也更具有挑战性。另外武器也是一个重点啊，法环中有各种不同形态的武器啊，有长的，有短的，甚至还有法杖。重点是啊，不同武器有不同的攻击方式，随着你的跑跳动作各有不同，甚至还会有战技。所以回到麦块一样，我们本来也没什么战技不战技的嘛，一招打天下。但装上史诗战斗之后呢，就得变得更多元。以剑为例，一般攻击会左右挥砍，但如果跑起来呢，就会变成更远的刺激。长按攻击键消耗能量，还会发出帅气的回旋斩。而武器的种类也有稍微被扩充啊，除了剑之外，你还可以拿起斧头、拿匕首以及巨剑、武士刀。而你想要的话呢，拿个双刀也行啊。每一款武器都有自己的攻击模式跟技能，但不得不说啊，这些武器真的跟艾尔登法环里面的很像哦。剑啊、斧头啊、匕首啊、巨剑、武士刀、双刀都是法环里头原生的武器，甚至在战技上啊，剑的回旋斩、武士刀的聚合，基本上都可以在模组中找到非常类似的影子。其余的元素包含血量显示、魔力条啊、耐力条，更真实的音效也都有啊，非常完整。所以假如你今天没有这么有耐心看完整部影片，或只想要装一个模组的话， Epic Fight Mode 史诗战斗推荐给你。不过有鉴于史诗战斗对其他模组的资源性不是那么的好啊，如果你安装了更多武器或是怪物的模组，他们理论上都不会有上面那些挥砍、抬手等等的动作资源，所以这边我会推荐几款替代模组。首先是 NNI Dash 2战斗闪避翻滚，它就是很纯粹的闪避模组啊，有精力条的概念，虽然对比法环的翻滚有点太活泼了啦，但其实呢也是一种在地化啊，也就是说把翻滚变成麦块的风格。啊，再来 Dynamic Surrounding 动态环境，它主要是取代史诗战斗里面的挥剑声啦。玩家们最在意的打击感不外乎就源于两种元素，画面以及声音啊。既然画面上我们妥协了，但声音上就得更着重一点才行。动态环境中从取出武器到挥砍的声音都非常带感啊，在洞穴里也会有非常棒的回响效果，推荐你无论是否喜欢法环都可以体验看看。画面上法环与麦块基本上就是两个极端嘛，法环非常精美啊，颇有一种奇幻中古世纪的风格，而麦块呢就是一堆方块。所以为了改变麦块粗糙的形象啊，我们会为麦块装上高解析度的中世纪材质。我认为目前做的最好的是 Patrix， 它是一款在 Patreon 上面付费下载的材质，仅有32层的版本可供免费下载，但其实32层就很够用了啦。实际上 Patrix 由于制作非常精细的关系，光是32层占用的资源量可能就跟其他竞品的512层差不多了。重点是啊， Patrix 对于光影的资源度非常好啊，不如说加上光影后的它才是这材质包的完整版。
尤其官方还推荐直接使用业界目前最强的光影 SUSPTGI 啊，装饰用之后你会吓一大跳。不过如果我们要模拟法环的氛围，我会更推荐 Complementary 这款光影啊，它在远距离的雾气呈现上可谓一绝哦，光线和色调上都可以再去做细部调整，欢迎你再调整成自己喜欢的样子。电脑不好的观众也不用担心啊，作为替代品 Clarity 材质包也是个不错的选择，它用相对较低的资源把整个界面物品方块改造成更有中古世纪风的样貌，适合开不起光影的观众试试。除了需要各种运算资源的画面之外啊，实际上还有很多的 UI 模组可以将法环的元素给融入到麦块当中。在法环中啊，当我们进入到一个新的区域时，画面上都会用几个大字来展示当前区域的名称啊。同时，当地上有掉落物时，物品就会有白色的闪光提示，捡起后右下角也会有时序提示。这些都是让我们在游戏中更顺畅，但不一定会发现的小元素。具体上呢，我们可以用三种模组来达成。第一款是 Traveler's Titles， 旅行者的标题啊。麦块世界中有非常多的生态域，当玩家从一个生态离开，进入另外一个新生态时，画面上就会呈现该生态的名称，就和法环的区域提示类似啊。第二款是 Loot Booms， 战利品光束啊，如名称所示，它会为每个掉落物增加光束特效，和法环相比更加明显，同时也有更多的颜色啊。如果你有心啊，我们还可以去 Config 档案，把所有的物品都改成白色，来更接近法环的样式。最后一款则是 Pick Up Notifier， 获取讯息通知，它可以在画面的特定位置显示最近获取的物品讯息，除了位置之外，包含字体大小、弹入弹出的时间细节，通通都可以在细部设定啊。撇除今天的主题，麦块版艾尔登法环，平常游玩上我也蛮推荐安装这个的啦，能更有 RPG 的氛围。还有些模组啊是能够增加沉浸感的，无论你选择哪种核心模组啊，都推荐安装。首先呢是 Step Up 向上走，毕竟麦块啊终究是一款方块游戏嘛啊，就算画面再怎么样的好，你走路还是得跳来跳去嘛。向上走呢就是用来解决这样的问题。现在呢只要走过一个方块高的高度，都能够直接走过，有点类似于吸铁那样啊，直接走过去，而不是用跳跃的。再来是 Back Tools， 背在背上。在法环中，我们的盾牌收起时会放在背上，透过背在背上模组就能够模拟出来。最后比较重要的是 Shoulder Surfing Reload， 过肩视角，它提供了一个很具有自定性的第三人称镜头。在法环中，很多情况下我们的人物其实不一定是至中的哦，毕竟人物至中时会挡住画面，所以系统会偷偷的稍微切左或切右，而麦块的第三人称基本上就是挡视角挡到死哦。所以呢，透过过肩视角，我们能够自由的移动视角位置，无论是偏左还是偏右，镜头要过肩或放在头顶上都可以。好，无论如何，透过它，我们能够解决大部分情况下卡视角的问题。讲完了核心画面以及众多的辅助模组之后，接下来终于要提到冒险世界喽。在艾尔登法环的世界当中，虽然说有点奇幻，但地形上相对是更贴近现实世界的。同时呢，世界上也会有很多小屋、洞穴，甚至是大型地层供玩家探索。冒险过程当中，也会遇上各种不同的新怪物以及 BOSS， 最终呢，可能在宝箱中找到这些物资或新装备。那另外冒险之余啊，我们还会在类似于萤火的伺服中休息，或者是快速传送。以上呢这些元素，我们通通都会用模组来达成。首先在地形上，我们可以透过 Terraforge 真实地形产生机制造一张地形更为真实的世界，343040合适河，甚至还有盆地、丘陵、平原等等的自然地貌啊，作为后续调整的基底。再来，为了增加地层啊，我们会装上 When Dungeons Arise 地牢诞生。作为一款冒险大作，截至目前为止，它新增了55种地层哦，可以说是目前市面上之最。其中不乏巨型高塔、小型据点等不同区域结构，非常适合用于扩充冒险场域哦。另外，我们还会强烈推荐 End Remastered 终界之前，它的设计类似于艾尔登法环中的主线哦，要收集七个大陆关才能抵达最终的黄金树。在终界之前啊，我们得收集散布在各地的12种终界之眼，同时通关位于终界祭坛的大堡垒，才有办法进入到终末之道。它除了把旧的终界祭坛翻新变成新堡垒之外，还意外的非常贴合法环的主线，非常推荐下载。讲完了改变世界的模组，接下来我们聊聊怪物吧。首先要提的是，本来在地牢诞生与终界之前啊，就已经有为他们的地牢增加新怪物了。所以我会想的是，这样的类法环模组包到底还缺了哪些元素呢？
那么首先应该是士兵啊，在法环的世界观当中，除了要对付怪物之外，还得应付来自王城的士兵。他们会散布在各种废墟或城堡当中。而讲到 Minecraft 的士兵形象最像的，其实就是坏村民了，对吧？对此，我会推荐 Illidress Plus 更好的坏村民。它以坏村民为主题，新增了包含弓箭手、法师、黑铁傀儡、控弓等等的敌对势力啊。实际上，控弓啊也是法环中实际会出现的敌人之一。同时呢，也增加了五种建筑，包含了大型塔楼啊、城堡等等。第二呢，则是 BOSS。法环之所以好玩哦，很大一部分是源自于黑暗灵魂的 BOSS 战，所以呢，我会推荐 Massive Mobs 摩西的传说生物。它新增的包含了钢铁巨兽啊、寒冰巨人、始源长老在内的八种新 BOSS。那些呢有单独血条的大型 BOSS， 我有试打过，基本上都是噩梦等级，要么很硬，要么很痛哦，非常具有法环味。第三则是小怪的难度，因为法环其实是一个非常硬核的游戏嘛，全世界包含路边的野兽都会想要咬死你，所以我也想装上非常知名的 Ice and Fire Dungeons 冰与火龙。它的特点在于怪物强得非常恶心哦。前面提到的坏村民，可能你空中都会有机会打赢，冰与火龙里面的可能你穿的钻石装都还会被撞死，就是这么恶心。没有这么追求难度的观众可以不装啦，但装上去肯定会很刺激。那么既然要打造麦块版的艾尔登法环，就不得不提那些多到数不清的装备了。在法环的世界中，玩家可以在击败 BOSS 或攻略完地层后获得新装备，有些形态各异啊，有些则具有魔法性质，至少现在我手头上的就有数十种。对此呢，我会想用两种模组来模拟。第一种是 Medieval Craft 中世纪工艺啊，它为麦块增加了共48种中世纪的装备哦，包含了长剑啊、细剑、戟、棍棒，基本上是应有尽有。另外还有堡垒与四种阵营的士兵，在中世纪领域中算是做的最完整的模组了。另外一个则是 DMC Lot 装备词缀，比起其他新增装备的模组，它更多是在原本装备上开刀，让他们有机会产生火焰、冰冻、闪电、吸血等等的魔法特性。法环中的魔法属性刚好就有火冰电啊，大致上还是很贴近的。在法环中还有一项非常重要的元素叫做四符。大致上会被玩家称呼为萤火或是家啦，因为它比拟到麦块中就类似于村庄的概念，供玩家休息准备，甚至还可以传送到这些伺服的位置。虽然我们可能不能模拟在伺服中升级调药的概念，但在传送上刚好可以拿荒野之塔与传送点互相搭配。Towers of the Wild 荒野之塔是模拟塞尔达中高塔的模组哦，会在地图中随机诞生几座高塔，我会把它当成随机出现的伺服位置啦。但只有高塔还不够，配上 Waystone 传送点，这些高塔上就会被自动放上传送石碑，如此一来啊，就能够鼓励玩家们多开启这些传送点，以便快速移动，玩家也能知道凡是高塔处就是安全的地方。再来讲到地图啊，艾尔登法环的地图充满着满满的 RPG 感，或者说呢古早风哦。基本上我们不会在地图中看到太多的资讯，哪些地方有地层建筑都要自己实际去看看才会知道。但相对的，整个设计上就更有沉浸感。对此，我会推荐古老地图，它也是一款模拟塞尔达的地图模组哦。和我刚才提到的元素类似，没有提供多少资讯，但大致上会用小图示把地标给标示出来，我们也能够自己放上 icon 来提示自己。总之呢，这种风格的地图太有RPG 感喽，地图中某些奇怪建筑都有可能是一场全新的冒险。但古老地图毕竟年代久远啊，对其他模组的资源性可能不算太友好。作为替代，我会推荐 Cyrus World Map 萨伊罗地图这款替代模组哦。虽然说风格不及古老地图，但它类似于俯瞰视角的地图描绘方式，能更让玩家找到各种遗迹哦。如果你想要标记功能的话，记得还要再装上它的双胞胎 Cyrus Mini Map 萨伊罗的小地图啊，并且关闭小地图展示的功能啊。毕竟法环是没有小地图的。最后呢，想跟大家聊聊马啦。在艾尔登法环当中，我们在游戏前期就会取得一匹能够无限召唤的灵马，通过它，我们才得以遨游整片大陆。而在麦克当中就没有这么简单喽，马会死，而且也不能召唤嘛。对此呢，我会推荐 Callable Horse 呼叫马匹。我们在第一次获得马之后就可以绑定它哦。经过设定之后，你无论人在哪里，就算在不同世界，都可以直接召唤它，甚至马死后也能重新召唤哦。这样一来，我们就能有一位无论如何都会跟着我们的伙伴了。那么以上就是今天的介绍喽。文案打到现在也几乎破5000字了，希望大家喜欢啊。虽然说我有尽量介绍到每一个环节，但相信一定都还会有缺漏啦。甚至在 UI 上啊，没能更有法环感就很可惜。如果你手头上有推荐的模组或设定，欢迎不吝啬的留言分享给大家。这些模组呢，基本上都有支援 Forge 的 1.16 版本，安装时记得注意一下。就和前面提到的一样，有些领域的模组我有最佳推荐，但有可能因为相容性或其他的原因，也会有替代模组，欢迎大家自行斟酌。
以上我是纸片，咱们下次再见喽，拜拜。